也不知道。那么你们以前就是反正稀里糊涂说丁火长生在酉就得，具体它的义理何在不知道。这些事情说实话，我就随便问问，就不用你们。就有些这个大师他也不知道，他甚至说都否认这个说法，他说丁火长生在酉是假长生，不存在这个说法。他们有的不认这个账。其实我告诉你，古人创造这些东西都是有很深的义理依据的。丁火为什么长生在酉？因为丁为星旗，丁就是天上的星星。天上的星星在白天的时候你是看不见的，哎，到了酉时，天黑不黑？天一黑了，星自见，所以叫星见西方，它理在这了。好，听明白了？你没有这个义理做后盾，你已经怎么着都是空中楼阁，最后什么真长生啊，假长生啊，真属假属啊，前2年搞那些东西，发没发现这个？我看着他看见这个吗？那都是就是开玩笑，把易经当一种玩笑来玩了，很有意思。大家知道啊，你们稍有这个稍喜欢看历史知识的，你们都知道，咱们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是1949年10月1日下午3点半左右开国，是不是啊？咱说实话，正常的开国说开业都是上午，哪有下午开的，对不对？那么一代的这个伟大领袖毛主席，他为什么搞个下午，对不对？他当然有他的说法。毛泽东的4柱你们都知道吧？癸巳年，甲子月，什么日子啊？大伙儿这找太。毛泽东是丁酉日出生的，明白了？毛泽东就是丁酉日，告诉你们，丁己基是不是自作文昌星啊？所以毛泽东这一生文笔特别好，能诗能文，对不对？那评价，伟大的军事家，伟大的革命家，啊，伟大的诗人，伟大的领袖，那评价很多很多。毛泽东是丁酉日，星见西方。所以说我们经常说毛主席是我们的大救星。我小学第1堂课学的就是这个，我到现在记忆在脑袋里。大救星，它是个星，是吧？星见西方啊！3点半开业，开国，是不是啊？稍微举行点庆祝活动，天就黑下来，因为10月1号的时候天就比较短了。天短的时候3点半来钟，稍微过一会儿天是不是黑了？天一黑，星见西方，今夜星光灿烂。所以说毛泽东他非常懂易道，他当时选这个开国日子啊，那时候找了几个老道，就非常精通易经的人，6人奇门都精通，选了这个开国大典这个时间。而10月1号下午3点半是申时吧，这时候用6人课起出的课是元首课，那是非常妙的一个时辰。星见西方就是这么来的。那么大伙继续做记录啊。3期贵人升殿之时，百事皆宜。3期贵人升殿之时，百事皆宜，就是它是非常好的。
下一个叫天显时格。天显时格，天显时格哈，大伙呢教你们个方法，自己能推出来，不用死记硬背。就是每个日子哈，你用这个甲己还甲甲这个口诀一推，发现带甲的那个时辰就叫天显时格。你比如说甲己日，是不是甲己还甲甲吧，就是甲子。同时这天的戌时不也是甲戌时啊？是不是？这两个带甲的时辰，这叫天显时格。它这个字义是什么意思？天，天是什么卦？乾卦吧，乾为天，对不对？那么乾卦代表领导，也就是领导显现的时候。这些时辰看来都是带甲的时辰呐。咱们讲了奇门遁甲，奇门遁甲，你奇门遁甲这个甲是藏的不露，哎，到这时候它露出来了，就是领导出面了。领导露出来就是天显了呗，或者说天子显现的时候都行，这么理解。天显时格当然是好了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你想去找一个领导办事，平时人家不见你，哎，遇上天显时格，他显现了，你再去见他，容易得多。所以说天显时格利于业贵，上官富任啊，业见贵人等。你想见一个重要人物哈，你最好赶上天显时格去见他。啊，容易见得到。就是用日上起时法，每个日子你都推带甲的那个时辰，它就叫做天显时格。啊，其实来说，从咱们这个转牌奇门遁甲这个角度来看，凡是天显时格都是福音，是不是啊？也说福音的时候。天显时格了啊，这个你们自己记哈。其实你掌握这个规律，自己就推出来了，就不用死记硬背了。是那个庚日，比如说是庚日，假设是啊。一般咱们在搞这个预测的时候，就是说时柱和日柱，日干和时干它们相冲的。相冲。我还没听明白，你再说清。你比如说庚日，比如说庚寅日甲申时，它正好是日干冲时干，然后日支冲时支，这种情形是属于咱们这个祭祀。它这个时候可能格局是重复的，它不仅有天显时格在里边，可能还存在六一吉刑的问题。对。但是这个时候就看落宫来定，还要以旺衰来定。但是说不能因为它相冲，它就不是天显时格，它照样也属于天显时格。不能因为这个，就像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他有点污点了，有点错误了，那么就把他的功劳全部抹灭了，不是这样的，他依然可以这么称呼。当然了，你天显时格如果逢空亡了，就不显了，是不是？你说我非赶上这个天显时格去见个领导，但是直夫落宫是空亡的。那去还是见不着，它不显呢。空亡就是吉而不吉，凶而不凶，就这个事不存在，它能量是空的，所以见不到。其实啊，奇门局中啊，有很多的时候，它这个格局哈是重复的，这一种组合可能会有2到3个名词同时出现。这时候要看你求测什么事情，然后进行取舍。这就好比我们搞这个四柱和六爻的时候吧，有些神煞，它既是天乙贵人，同时又是灾煞，对不对？那么怎么解读？就是我被一个好人踢了一脚，听明白了？是不是这么解释比较合理？或者一个好人没做好事，误伤了我，我因贵人而生灾了，听懂了吧？这就是多重信息的一种解读，非常妙吧？那我这灾，那不是小人暗算，被君子给搞的。但君子有时也会给我带来灾难。咱们大伙学易经这么多年呐，就有一个通病、通习惯，就是那些凶神恶煞才能给我带来灾难，他都忘记了君子贵人也能给我带来灾难这个事实。所以说，你们学易经一定要把这种思维放开，君子照样坏我，小人照样给我做好事，你得有这种观念，
你才能上层次。所以说很多义务开始一断，哎呀，灾煞劫煞，就以凶断。如果灾煞是用神怎么办？在四柱里，是不是啊？灾煞是用神了，那没准他就吃这碗饭，是不是？我说你们就明白了吧？所以有些东西啊，关键看它为我所用，为我所用，它就是好的；为我所忌，它都是凶的。贵人也没用，文昌星也没用，是这个道理。下一个第一种，这是第7种情况，其由禄位，其由禄位，禄就是灵官，在六人和奇门中特别强调禄的作用古语说一禄胜千财，一禄胜千财和禄非常值钱，灵官禄地是非常好的一个信息。所谓的其由禄位呢，就是指这天盘以其走到震宫，震宫地盘是不是卯是吧？一到卯是灵官禄地，这叫其由禄位，其中一种。第二个是丙，天盘的丙旗落到地盘的巽宫的时候，因为巽宫有4嘛，丙到4是不是也是灵官禄地？天盘的丁旗落到离宫的时候，离宫是不是有5这丁到5也是灵官禄地，这叫其由禄位。其由禄位就当然是妙不可言了，对不对？人才找到了自己的工作岗位，找到了展示才华的平台，对不对？它是个非常好的，因为3旗本身就代表人才，代表能人、强者。那么他找到禄位了，说明找到自己展示自己才华的平台了，人才得以重用，得到了展示，这么一种。所以说，其由禄位，上官赴任，求财谋为，皆大吉大利。其由禄位，上官赴任，求财谋为，皆大吉大利。老师，问乙丙丁那是就是年干，那么年干没有乙丙丁，还有没有这个？他这个不一定是年干，他说这个其由禄位有。